琉球还很多人没回来，所以我们再决定再开一班过去，再把那个还没回来的人载回来。一般够吗？一般目前是不够，但是船长回报说海上的风浪越来越差，所以我们今年顶多再开一班船就好了。后面的真的载不完的话，要跟旅客解释一下说，再开下去就有航行的安全的顾虑了。